我这把老骨头活了快100岁，目睹了太多以高尚名义开始的蠢事。如果你问我2026年初那声来自加拉加斯的爆炸有什么新鲜之处，我的回答是毫无新意。它不过是人类误判心理学这本老剧本里代价最为昂贵的一章又一次拙劣的重演。华盛顿的政治精英们声称他们在发动一场反毒战争，但在炸弹落下前的48小时，他们紧急制裁了委内瑞拉的国有石油公司。那位曾坐在这间办公室里的先生，一边谈论着带给委内瑞拉民主，另一边则毫不掩饰地宣称，那个国家的石油和领土应该属于美国。而根据一些可靠的调查，近80%的普通美国人反对卷入另一场战争，但这无关紧要，命令依然被下达了。看明白了吗？当你看到言辞与行动之间存在如此刺眼的矛盾时，别去分析那些漂亮话，直接去审视决策者的激励。他们的激励，他们能从这场游戏中得到什么，与街头那些普通的纳税人和士兵家庭的利益从来就不在一条轨道上。今天我不想跟你谈论正义或道德，那太模糊了。我想用最基本的数学、心理学和历史规律跟你拆解这场闹剧背后的财富逻辑。你会看到混乱如何产生，秩序如何崩溃，以及在历史的夹缝中那些只对冷静头脑显现的确定无疑的机会。我们先从最基本的原理开始。所有的混乱，无论是公司的内斗还是国与国之间的战争，根源大多可以追溯到一个简单至极的概念：激励机制的错配。当你设计一个系统，让身处其中的人因为做错误的事而获得奖励，或者做正确的事而遭受惩罚时，那么悲剧和愚蠢的结局就几乎是注定的。这就好像你奖励一个基金经理基于他管理的资产规模收费，而不是基于他为你创造的长期回报。那么他的激励就是让资产规模膨胀，哪怕是通过销售不适合你的产品，而不是审慎地管理你的财富。国家层面的游戏不过是这个原理的放大版，代价也更为血腥。那么为什么美国必须对委内瑞拉做点什么？真的像他们新闻稿里写的那样，是为了拦截那些流入美国的毒品吗？孩子，如果你相信这个，我建议你去买一盒雪茄，坐下来好好读读历史。驱动这种量级决策的，从来不是边境巡逻队关心的那些东西。让我们看看地图和账本。委内瑞拉脚下踩着的是已探明全球第一的石油储量，超过3000亿桶。按照现在的价格粗算，那是接近10万亿美元的财富。对于任何一个国家，这都是令人眩晕的数字。但对于一个债务缠身，每年需要支付惊人利息的帝国而言，这不仅仅是财富，这是续命的氧气，是维持军事机器免费运转数年的燃料。这里就涉及到一个强大的心理学陷阱：沉没成本。美国在委内瑞拉周边，在拉丁美洲的军事存在和政治投资已经持续了几十年。他们投入了巨大的外交资源，扶植过反对派，施加过无数轮制裁。这就像一个人走进赌场，一开始只是想玩2把，输了点钱后，他想的不是离场，而是加倍下注，试图把输掉的赢回来，并向所有人，主要是自己证明他最初的决定是英明的。现在，一个航母战斗群开过去了，15000名士兵动员了，大量的物资和金钱已经投入。对于坐在华盛顿办公室里的决策者来说，承认这是一笔糟糕的投资，在政治上几乎是自杀。他们的激励是什么？
是让这笔投资看起来物有所值，是制造一个胜利来掩盖成本。于是，最初的或许只是有限的介入意图，在沉没成本谬误的驱动下，很容易滑向全面升级的冲突。赌徒不会因为输了钱而停手，他只会更用力地按下老虎机的按钮，期待那根本不会到来的头奖。更深一层，触及现代帝国的命脉。美元作为一种全球储备货币的地位，是美国得以用极低成本维持其全球霸权的核心工具。他们可以印刷绿纸片，换取全世界真实的商品和服务，但这套系统建立在信用的沙堆上，而沙子正在流失。我不用给你编造数字，你可以自己去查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数据。本世纪初，美元在全球外汇储备中的占比超过 70%， 而去年这个数字已经跌到了 60% 以下，而且趋势还在继续。每一点下降都意味着世界对美国信用和美国管理能力的怀疑在增加。如果委内瑞拉这个石油储量第一的国家在战乱或新的政权下彻底转向用人民币、欧元或者一篮子货币来交易它的石油，那将是对美元信誉的又一记重击。这不仅仅是少了一个客户那么简单，它会向所有产油国，特别是那些与美国关系微妙的国家，发出一个强烈的信号：绕过美元是可行的，甚至是更安全的。对于华盛顿来说，这种示范效应的成本，在他的算盘里可能比轰炸本身要昂贵得多。所以，你看到的军事行动，在某种程度上是金融霸权的最后挣扎，是用暴力手段去维系一个正在消散的经济特权。这是典型的用错误工具去解决正确问题的案例，但历史上 empires 经常这么做。说到历史，我们得把镜头拉远，因为人类在个体层面或许能学到教训，但在集体层面，尤其是在国家的层面，记忆短得可怜。1898年，美国对西班牙宣战，旗帜上写的是解放苦难的古巴人民。战争结束后，古巴获得了某种形式的独立，但美国拿到了什么？他拿到了菲律宾、关岛和波多黎各。他从一个地区性强国一跃成为了跨太平洋的殖民帝国。高尚的口号与地缘政治和经济的现实利益完美地结合在了一起。再看近一点的，2003年，美国政府及其盟友言之凿凿，确信伊拉克藏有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对世界构成迫在眉睫的威胁。结果是武器没找到，但萨达姆政权被推翻，美国在中东的军事存在得到了极大的巩固和深化，当然也陷入了一场持续近20年、耗资8万亿美元、牺牲了无数生命的泥潭。你现在看到委内瑞拉的故事，是不是觉得叙事结构异常熟悉？一个外部威胁毒品恐怖主义独裁者，一个高尚的目标：安全、民主、自由，然后行动。行动之后，资源、地缘战略要地、金融控制权，这些实实在在的东西发生了转移。这不是美国的专利，这是帝国的通病。大英帝国在19世纪末的布尔战争，为了控制南非的黄金和钻石，与当地布尔人鏖战多年，代价惨重。这场战争被很多历史学家视为大英帝国衰落的起点之一。苏联在阿富汗的10年战争拖垮了其本就脆弱的经济，加速了红色帝国的解体。赢得太多战争的帝国，最终往往不是被外部敌人击败，而是被战争的成本，被内部因战争而扭曲的激励机制，被民众的厌倦和资源的枯竭所拖垮。
这是一个近乎物理规律般的社会学定律。扩张的冲动会遇到边际收益递减和边际成本递增的铜墙铁壁。起初，战争带来财富和荣耀，后来战争只带来账单和坟墓。17世纪，英国的东印度公司举着文明开化和自由贸易的旗号，用枪炮和条约在印度次大陆进行系统性掠夺。今天，工具从特许公司的私兵换成了现代化的国家军队，口号从文明换成了民主和人权，但底层逻辑惊人的一致：动用公共资源、国家的信誉、士兵的生命、纳税人的钱，去达成一部分特定集团能源巨头、军工复合体、地缘战略家的私人目标。当公共利益的马车被套上私人利益的马匹时，翻车是迟早的事，区别只在于翻在哪道沟里。所以，我们看到了两种截然不同的模式在这个世界上竞争。一种我们姑且称之为正和博弈的模式，就像中国在拉丁美洲、在非洲的许多做法，我来帮你修建你急需但无力承建的基础设施，铁路、港口、发电站。作为回报，我们签订长期的资源供应合同，比如石油、铜矿、大豆。结果是，当地获得了发展经济所必需的血脉和骨架，获得了就业和技术转移。中国获得了稳定的原材料供应，其工业产能找到了出口，双方的财富总和增加了。这不是慈善，这是基于比较优势和长期契约的交换。尽管这种模式也有其问题和批评，但从博弈结构上看，它试图创造增量，把饼做大。另一种就是我们现在在委内瑞拉看到的零和甚至复合掠夺模式，其逻辑是：我要你的石油，如果你不按我满意的价格和方式给我，我就用制裁勒紧你的脖子，用颠覆动摇你的政权，最后用炸弹打开大门。最终，石油可能被拿走，或者说在某个傀儡政权管理下流向正确的市场。但委内瑞拉失去了主权、稳定和未来发展的可能。美国得到了石油，但付出了巨额的军费、士兵的生命、国际信誉的损耗，以及在国内和国际上激起的长期敌意。这场交易的总账是负的，它毁灭的价值远多于它转移的价值。暴力在征服上或许是高效的，但在统治和创造繁荣上，它是极其低效且成本高昂的。成吉思汗的蒙古帝国铁蹄横扫欧亚，但他靠恐怖和掠夺维持的统治秩序，在其死后迅速分崩离析。真正稳定的统治期非常短暂。拿破仑的帝国辉煌了10几年，最终在各国联合抵抗和战争的耗尽下倒塌。纳粹德国的新秩序只维持了更短的时间。历史反复证明，依靠威胁和恐惧粘合的系统，其内部张力巨大，维持成本指数级上升，最终会被自身的重量压垮。而那种认为可以通过持续施加暴力就能低成本维持控制的幻想，源自于一种深刻的心理误判。人们，尤其是手握大权的人，常常低估了系统反抗的复杂性。他们以为拿下首都，换上旗帜，游戏就结束了。不，那只是游戏换了一种更昂贵、更磨人的形式开始。占领军要面对的不是温顺的绵羊，而是无数个拥有独立意志、受到羞辱，并时刻计算着反抗成本与收益的个体。治安战、游击战、无休止的袭击，这些都不是军事问题，它们是政治问题、经济问题、文化问题。用坦克和无人机解决这类问题，就像用锤子做心脏手术，
工具本身就会成为致命伤。暴力摧毁了旧秩序，却无法自动生成新秩序。相反，它制造了权力真空和仇恨的土壤，而填补真空和培育稳定所需要的资源，是掠夺所得远远无法覆盖的。这就是零和博弈在长期视角下几乎必然滑向复合的数学原因。短期转移的财富远不足以支付长期维稳、信誉破产和机会丧失的复合成本。那么，带着这些透镜、激励分析、历史类比、博弈模型，我们来看眼下这个具体的热点。它不是孤立的事件，它是我们时代一个巨大转折点的浓缩体现。旧有的基于单一霸权强制力的秩序正在其自身成本的重压下吱嘎作响，而新的更多基于经济互联和契约精神的秩序正在萌芽。尽管伴随着巨大的摩擦和噪音，在这种时候，恐慌是大众最直接的反应。但对我们这些思考如何布局的人来说，混乱中浮现的是确定性。是的，确定性。因为大的因果关系链条一旦被识别，其推演结果往往比平静时期市场先生那反复无常的情绪更可预测。基于此，我可以分享几个在未来3年里概率极高的预测。记住，这不是水晶球占卜，这是基于物理学般的社会规律所做的推论。第一，关于能源的价格，我预测在2026年8月之前，国际基准油价将突破每桶120美元。理由是一个简单的供需等式。委内瑞拉目前的石油产量已经因为多年的管理不善和制裁而萎靡不振，但每天仍贡献着数十万桶的全球供应。任何形式的军事冲突或内部剧烈动荡都只会让这个数字进一步锐减，甚至可能归零。需求呢？全球经济或许会有波动，但对能源的基本需求不会消失，尤其是在亚洲。当一部分供应突然从市场上被抹去，而其他生产者又无法迅速填补这个缺口时，价格唯一的方向就是上涨。更重要的是其他生产者的反应。中东的那些产油国，他们可不是经济学教科书上被动的价格接受者，他们是精明的博弈者。他们会立刻意识到，美国在委内瑞拉陷入的麻烦越深，他对中东石油的依赖和关注就会越分散，他对欧佩克加产量决策的施压能力就会越弱。他们的激励是什么？是趁此机会减少产量，推高价格，以获取更多的财政收入。这几乎是一个必然的选择。所以，你将看到的是委内瑞拉的供应冲击与中东的战略性减产形成共振。价格的上涨幅度可能会让那些仅仅关注短期库存数据的人感到吃惊。第二，关于货币的格局，我预测到2027年3月之前，至少有3个主要的拉丁美洲国家会与中国签署或实质性扩大本币互换协议，并开始在双边贸易中显著提升人民币的使用比例。为什么是拉美？为什么是现在？催化剂就是委内瑞拉事件本身。当美国用军事手段直接干预一个拉美主权国家的内政，理由是毒品和民主，但所有邻国看到的都是其庞大的石油储量时，这会在整个地区引发何种思考？他们会进行一个简单的风险计算。如果我的政策不符合华盛顿的心意，如果我的地下也有他们想要的资源，那么我会不会是下一个？这种恐惧是真实的，它是一种强大的驱动力，而降低这种风险最直接的金融手段，就是减少在贸易和储备中对美元的依赖。美元不再是中性的交易媒介，
它开始被视为带有政治风险的武器。中国提供的互换协议和人民币结算选项就成了一种非常有吸引力的对冲工具。巴西、阿根廷这两个地区最大的经济体早已在探索这条道路。委内瑞拉的危机将给他们的国内政治提供一个强大的加速去美元化的理由。这不是基于意识形态，这是基于最务实的对国家金融安全的自力计算。对于新兴市场的货币，我们需要辩证地看。纯粹从经济管理能力上讲，它们中的许多仍有缺陷，但在去美元化这个巨大的结构性的趋势浪潮下，一些基本面相对较好、资源丰富的国家货币，其价值面临重估的可能性。这不是说它们会单向升值，而是说它们的风险收益属性正在发生变化。第三，关于债务的成本，我预测最迟到2028年底，美国10年期国债的收益率将稳定地突破6%的水平。这个预测的逻辑链条清晰得如同几何证明。一方面是供给的巨幅增加，一场中等规模的现代战争，其开销是天文数字，炸弹、舰船巡航、士兵的薪酬和抚恤、盟友的支援、战后可能的重建，如果他们选择承担的话，所有这些账单最终都会转化为美国财政部的债券发行。美国的财政赤字已经在高位运行，战争将把它推向新的高度。另一方面是需求的潜在衰减。谁是美国国债最大的买家？过去是各国央行和外国投资者，但现在我们刚刚论述过，美元信用在受损，去美元化在加速。这意味着传统上作为美元资产自然需求方的外国官方机构，其购买意愿和能力可能会下降，他们可能会多元化到其他货币的资产或者黄金。与此同时，持续的高通胀阴影，战争通常伴随通胀，会侵蚀固定收益债券的实际回报，吓退一部分国内外的私人投资者。在金融市场上，当一种商品的供给大幅增加，而需求却在减弱或犹豫时，其价格会下跌。对于债券来说，价格下跌就意味着收益率上升。这是铁律，不受任何人的意志转移。你可以通过央行干预暂时扭曲它，但市场最终会找到它应有的价格。6%的国债收益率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美国政府每年需要支付的利息将吞噬掉更大比例的税收，意味着企业融资成本水涨船高，意味着整个经济的活力受到抑制。这是帝国为自己过度扩张所支付的利息，以最纯粹、最直接的金融形式呈现出来。看到了吗？油价的上涨，人民币在特定区域的渗透，美债收益率的攀升，这些都不是随机事件，它们是由美国军事干预委内瑞拉这个初始条件，在一个全球去美元化和多极化的大背景下，通过一系列经济、政治和心理机制，必然推导出的一系列结果。混乱是表面的，底层的因果逻辑是坚硬而确定的。那么，作为一个投资者，一个关心自己财富保全与增长的人，你该怎么办？坐在那里哀叹世界变糟了吗？那是毫无产出的行为。或者人云亦云地冲向所谓的避险资产，那往往是陷阱的开始。你需要的是基于深刻理解后的有纪律的行动。让我提供一些思考的方向，但不是具体的股票代码，那是毒药，会让你停止思考。在能源领域，我们的原则是布局那些不依赖委内瑞拉的生产商。当油价因供应紧张而上涨时，最大的受益者不是那些自身供应链
也陷入混乱的公司，而是那些能稳定生产、成本可控且处于相对安全地域的企业。把你的目光投向中东，那里的一些国家石油公司尽管带有主权风险，但在当前格局下，他们的地位反而更稳固。也可以关注在非洲、里海地区运营的管理优良的独立油气公司。同时，要避开那些炼油设施严重依赖委内瑞拉重油供应的企业，他们可能面临原料断供和成本飙升的双重打击。关键是要分析具体公司的资产分布和成本结构，而不是泛泛地投资一个能源 ETF。 在货币与资产配置领域，核心思路是降低对单一霸权的依赖，配置抗霸权资产。这并不意味着你要清空所有美元资产，那又是另一种极端愚蠢，而是说你需要有意识、有比例地降低美元现金和美元计价债券在你组合中的权重。增加什么呢？首先是黄金。黄金不是货币，但它是在数千年历史中被验证的对主权信用违约和战争风险的对冲工具。它不产生利息，它的价值就在于它不属于任何人的负债。其次是增加一些人民币计价资产的头寸，这可以通过在香港市场或者通过合格的渠道购买中国国债、政策性金融债来实现。目的不是赌人民币大幅升值，而是参与到去美元化这个历史趋势中，获取趋势性的收益。对于新兴市场货币，如前所述，需要精挑细选，将其视为一种带有期权性质的高风险配置，仓位不宜过重。在货币配置上，除了刚才提到的黄金和人民币资产，还可以适度关注那些传统上被视为避险天堂，但其避险逻辑并非完全依附于美元体系的货币，比如瑞士法郎。瑞士的中立国地位和强大的金融体系，使其货币在区域冲突加剧时，往往能吸引寻求政治避风港的资金。日元的情况则更为复杂，因为它长期受到日本央行超宽松政策的压制，且日本自身能源高度依赖进口，油价飙升对其是负面影响。因此，日元在本次情境下的避险属性需要打折扣。真正的抗霸权资产可能还包括新加坡、瑞士等核心城市的高品质房地产。这些资产锚定的是全球高净值人士对稳定、法治和私有产权保护环境的永恒需求。在动荡时期，这种需求会更加强烈，其价格表现出极强的抗跌性，甚至可能因资金流入而上涨。但请记住，这类资产的流动性较差，且价格已经处于高位，它更多是财富保值的终极堡垒，而非高增长的工具。最后，在所有这些具体行动之前，我必须给你几条我用了超过60年，并且认为它们比任何单个投资建议都重要的前提原则。它们是防止你在这类看似机会涌动，实则暗礁密布的水域中触底沉没的压舱石。第一，非不理解就不碰非。这听起来简单的可笑，但90%的损失都源于违背了这条规则。委内瑞拉事件带来的所谓机会，无论是油价、货币还是其他，你必须能用自己的话，向一个聪明的中学生解释清楚它的底层逻辑。它的上涨或下跌，究竟是因为供需的数学变化，还是因为市场短暂的恐慌？驱动它的核心激励机制是什么？如果你必须依靠某个财经评论员、某个分析师报告才能理解它，那么你本质上是在将你的财富
寄托于他人的智商和诚信之上，这是极其危险的赌博。你必须穿透新闻的迷雾，自己分析，直到你感到一种强烈的基于事实和逻辑的确定性。这不是感觉，这是艰苦的脑力工作。第二，非必须有足够的安全边际非，这是本杰明·格雷厄姆教给我们最宝贵的礼物。即使你对油价上涨、对去美元化的判断在方向上是正确的，如果你支付的价格过高，你仍然会亏损，甚至亏大钱。市场先生是个狂躁抑郁症患者，他给出的报价在短期内可以荒谬到毫无道理。你的工作不是预测他的情绪，而是利用他的情绪。当所有人都因为恐惧而抛售新兴市场资产时，那些基本面稳固的标的可能会被打到荒唐的低价，这时你的安全边际就出现了。你要买的不是好东西，而是好东西加好价格。价格是你抵御判断错误的最佳护城河。如果你判断正确，你会赚得更多；如果你判断部分错误，价格提供的缓冲也能让你全身而退。第三，费必须有超长的耐心费。真正的机会，从布局到收获，往往需要以年为单位的时间。市场可能需要很久才能认识到你看对的逻辑，而在这个过程中，价格可能会继续下跌，新闻可能会更加骇人，会有无数声音告诉你，你是个傻瓜。如果你没有那种将正确判断持有3年、5年甚至10年的心理准备和财务准备，那么你最好不要开始。你是在投资，不是在玩赌大小的游戏。一夜暴富的故事之所以广为流传，正是因为他们稀有如神话。追求他们的人最终大多资助了那些讲述故事的人。我的老搭档沃伦和我们最成功的投资几乎都是长期躺赢的结果。我们买下，然后等待，让时间和复利去完成最沉重的工作。如果你能遵循这几条原则，那么当我们回望此刻2026年初的这场地缘政治闹剧，或许对你而言就不再是一场令人焦虑的新闻事件，而是一个清晰的路标，指向了历史转折中必然产生的财富重新分配点。让我告诉你我亲眼见过的几个这样的时刻。1973年，第一次石油危机爆发，整个西方世界陷入恐慌，加油站排起长队，人们谈论着文明的崩溃。绝大多数投资者在抛售一切与能源相关的资产。但我们看到了什么？我们看到了一个基本的物理学事实：现代工业社会离不开石油。短期的政治冲击改变了供需的短期平衡，但没有改变石油作为工业血液的长期价值。当那些优质的炼油公司、管道公司的股价跌到尘埃里，仿佛他们明天就要破产时，我们开始买入。后来，当恐慌平息，逻辑回归，我们获得了超过50倍的回报。那不是因为我们预测了阿以战争，而是因为我们理解能源的极端重要性和市场先生的非理性。2008年，金融危机海啸袭来，雷曼兄弟倒下，整个金融体系仿佛要冻结，恐惧达到了极点。人们认为银行这种商业模式完蛋了，但我们坐下来仔细分析，我们发现像富国银行这样经营相对保守、存款基础雄厚的银行，其股价跌幅已经远远超过了其资产实际可能遭受的损失。市场在定价中假设了世界末日。我们判断，美国政府不会让整个支付系统崩溃，而优质的银行最终会活下来，并且因为竞争对手的消失而变得更强大。我们大规模买入，后来的故事你知道了。这也不是因为我们预测了美联储的所有救市措施，
而是因为我们理解了金融系统的必要性和恐慌带来的错误定价。现在，你看看2026年的委内瑞拉，表面的剧本换了，演员换了，但内核的旋律何其相似。大众看到的是战争、混乱、不确定性带来的恐慌，而运用多元思维模型去透视的人看到的是由错误激励驱动的可预测的帝国行为模式，看到的是这种模式在当下全球经济结构中所必然触发的一系列连锁反应，油价、货币、债务，看到的是在这些宏观因果链条中，某些资产类别必然会出现的价格与长期价值的偏离。混乱对于没有准备的人是陷阱，对于有准备、有原则的人，它是市场先生奉上的标价错误的礼物。旧秩序，那种依靠单一霸权军事威慑和金融特权来维持的秩序，正在因为其内在的激励错配和高昂成本而走向衰落。它的每一次挣扎，比如这次对委内瑞拉的直接干预，都在加速消耗其信誉和资源，都在为替代模式的出现制造更多的客户和理由。新秩序不会在一夜之间建成，它将是多中心的，更基于经济互联和契约网络的。这个过渡期可能就是未来20年我们所要生活的时代。它注定不会平静，地缘冲突、金融波动、各种极端事件可能会更频繁地发生。但请理解这一点，对于投资者而言，平静的线性增长的市场往往是乏味的，它提供的超额回报机会很少，而动荡、波动恰恰是市场先生犯严重错误的时刻。巨大的价格失真只会在巨大的情绪波动中产生，恐慌性抛售会导致资产价格远低于其内在价值，贪婪性追涨又会将资产价格推向荒谬的高空。你的任务不是预测下一次恐慌或贪婪何时发生，而是随时做好准备。当它们其中之一以极其鲜明的面貌出现时，你有勇气和资金去执行你早已想清楚的对策。所以，面对这个转折的时代，你有2个选择：一是选择逃避，把头埋进沙子里，假装一切如常，继续按照过去的可能已经失效的 map 来规划你的财务航线。这很舒服，但代价可能是你财富的缓慢侵蚀，或在某次突如其来的风暴中遭受重创。另一个选择是直面这个复杂，甚至有些令人不安的新现实，去理解它背后的规律，那些关于激励、关于博弈、关于人性、关于历史的永恒规律，然后冷静地调整你的航向，检查你的船帆和压舱石，在狂风巨浪中驶向那些被迷雾暂时遮盖但确然存在的新大陆。最终，你的财富状况将是你对这个世界运行规律认知程度的真实反应。如果你认知的模型是肤浅的、情绪化的、依赖于他人灌输的，那么你的财富也必如浮萍。如果你的认知是深刻的、理性的，建立在跨学科的坚实框架之上的，那么动荡就只是为你清扫竞争对手、提供廉价筹码的狂风。现在，我想把一个问题留给你，让你真正开始运用今天所讨论的激励机制分析这个最核心的透镜。你认为美国能在6个月内干净利落地拿下委内瑞拉，迅速建立一个听话的政权，并稳定石油生产，还是会陷入另一场持续5年、10年甚至更久的泥潭，消耗掉远比其石油价值更多的资源？不要看新闻标题，不要听政治演说，你去分析双方的激励，看看华盛顿决策层面临的国内政治压力，
军工复合体的利益诉求，以及迅速取得胜利，以证明行动正确性的需要。再去看看加拉加斯以及拉丁美洲那些袖手旁观的邻居们，看看抵抗者保卫家园的意志、复杂的地形，以及外部力量可能提供的哪怕只是口头的支持，把历史案例从伊拉克到阿富汗放在旁边做参考，然后做出你自己的判断。这个问题的答案将直接影响油价上涨的烈度和持久性，影响去美元化的速度，影响美国国债收益率的最终高度。它不是一个军事问题，它是一个关于复杂系统如何反馈的预测问题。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思考和答案。记住，一开始就错了的激励机制很少能导出一个美好的结局。如果你觉得这种拨开表象直抵核心的思考方式对你有用，那么关注这个频道。在接下来的内容里，我不会给你热股推荐，那是在害你。但我会带你用同样的多元思维模型去拆解具体的行业、具体的资产类别，看看在历史转折的滔天巨浪中，如何找到那块能让你站稳脚跟，甚至借力前行的岩石。这关乎如何守住你已有的，以及如何获取你应得的。我们下次再见。